娱乐频道综合报道，52岁的钢铁人小劳勃·道尼曾与英国男星休·格兰同演电影《乱世情缘》，不料1995年携手合作后，却传两人闹不和，直至近日休·格兰受访时坦言，当时小劳勃一副想把我杀了，才让小劳勃急忙在推特发文喊话，主动向休·格兰破冰。据《每日邮报》报道，小劳勃曾形容休·格兰是个混蛋，并婉转表示在业界不想与他来往。休·格兰近日受访提及此事，则说对方恨透自己，他看我的样子像是要杀了我。被问到两人结仇原因，他仅回应：“我不知道为什么，我只觉得很受伤。”随后，小劳勃发文求和，希望能与休·格兰在2018年化敌为友，喊话：“过去20年发生很多事，我很尊敬休·格兰先生变成一位成熟的艺术家，且发声反对侵犯隐私，让我们快点言归于好。”休·格兰上与小劳勃下传出互看不顺眼合成图。华纳提供，博伟提供，小劳勃主动发文向休·格兰求和，翻摄自小劳勃·道尼推特。